鸡卵的王国路德，作者苏彦德，录音苏彦德。高雄县的路德乡2010年县市合并改成高雄市路德区。路德区总面积无大，只有48平方公里，无瓦山嘛无瓦海，拢是平地。讲到路德，外围的人检采真清楚。毋过，若讲到鸡卵，真有可能你会哦一声。莫怪演过伫路德，拢有闻到鸡屎味。路德鸡卵是路德的四宝，其中的第一宝。路德伫1970年代是全国上大宗饲生卵鸡的所在，家家户户所买的卵，一斤可能有8两是路德生产的。较早路德是鸡卵的王国，过去饲鸡是对路德起家，路德是饲鸡的大本营。有人讲，路德是饲鸡的开基元祖。慢慢才探到屏东、彰化，鸡卵的介绍拢是路德伫做主画价。鸡场一工爱捡2摆卵，路德的鸡农逐工目睭若天开，就是捡鸡卵、清鸡场，然其后甲鸡卵运送到全国各地，提供民众上好的营养补给品。有真侪人拢要拣大粒卵，细粒卵要安怎行销呢？路德人毋茫甲鸡卵加工的文化提高伊的附加价值，互细粒卵会当发挥价值，迄就是加工的铁卵。路德除了是鸡卵的王国，嘛是加工做铁卵的王国。30几年前，原本有一阵鸡卵的介绍无好，所以转做加工的铁卵。淡水有名的阿婆仔铁卵，其实是路德的福记铁卵。我有一个朋友去淡水行搭，伊真有礼数，专工买淡水阿婆仔铁卵来送我。我甲讲，那着去3天地外的淡水买铁卵咧。我是路德人呢，伊详细看铁卵的包装，注明高雄县路德乡，两人煞大声笑。即马路德铁卵毋若伫国内大销，甚至外销到新加坡、香港、日本、美国，若有机会来路德踅踅咧，爱记得买寡铁卵，转去骗芳哦。